书友们，今天来写下书法里面反文旁的写法。平时呢，我们接触到反文旁的字还是比较多的，比如我们写感字、放字、笑字这些字的话，还是有带反文旁的。所以呢，写好这个笔画的必要性呢，还是挺重要的。那么今天一起来写一下。啊，第一笔呢是一撇，这一撇呢是比较浑厚的，一定要注意这个角度啊，这个角度呢是要凭感觉写出来的，不要太斜也不要太平。那么在二分之一这个方向呢往上抬啊，一定要往上抬，这一笔往上抬。那么在这里比较靠内落笔啊，比较靠内，为什么比较靠内呢？如果比较靠内的话，这里的口子呢会挤得小一些，因为中间这个口呢不要写，不能写得太大了。好、啊、记住啊，这一撇呢也不能撇得太长啊，适度就行了啊，一定要注意那个这个中心这个口子啊，这个里面的这个啊小空洞呢不要写得太大了，一定要注重这一点啊。还有啊，就是啊这里呢啊，保持就是啊，不要合上也行，稍微合一点点也行啊，这个无所谓。那我们再来写一遍。撇笔很重，这笔呢往上抬，那么这里啊往里靠。捺笔由重变轻，啊，慢慢收笔，稍微这里呢啊，就超出这么一点点就行了啊，不要超出太多了啊，就要注意这一点。那么我们来写下有关于反文旁的一些字。啊，刮一下墨，有些墨很干了，带一点小。小块，大家应该能看出我要写什么字了。好、啊，这啊、这个啊横笔呢比较短，稍微凸出来一点。那么这一竖呢很长。那么这个撇笔呢往里贴，杆字啊，杆字呢刚才啊跟大家提的重点就是这笔往里贴，你不往里贴的话，整个字呢就不够凑在一起啊，这样的话就不好看了啊，注意一下啊，这个杆字。勾的话稍微勾一点点就够了，撇笔的话尽量要比这里偏高一些啊，注重这一点，这是写这个放着这些小细节呢，其实书法里面呢有很多小细节的啊，只要大家细心观察就可以写好了。放字啊，所以呢啊，这些反文旁呢，其实凑在一起的话不难写，其实啊就是要左右结构要合得够紧一些啊就行了。那么啊，今天呢我们对这个反文旁的这个分析呢，我们就讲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收看。